是少爷和谁？快来介绍一下你是谁吧。对，有一个人应该不用介绍，我来介绍大多人不认识的那个。大家好，我是浩南。大家好，我是金兰。主菜来了，主菜来了啊！形式感一点不要是吧？大家也能看到这个组合分崩离析。然后我弄个音效配合你之类的。好，我们今天的第二个节目是3个物品。哎，拖个底，挺炸的，挺好的。然后我们第二个节目的名字叫3个物品。3样物品规则如下：演员根据观众提供的关键词，随机展开一段表演。在表演过程中，通过观众反馈来猜测3样物品具体是什么，猜对则环节结束。接下来是一个我们互动性很强的节目，比如说我们定下了一个东西，接下来我们在舞台上表演的同时，我们会猜，怎么猜呢？我们会把这个东西放在比如说我们定了一个东西是凳子，那我们就会在演戏的时候顺口提到这个，比如说，现在哥哥你快坐在这个凳子上。可是我想坐沙发。没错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而大家听到我们喊的这个词之后，我希望大家给我们一些反应。比如说，这个东西如果是个凳子的话我们猜的不对。比如说，我说，现在哥哥，你看这里有个沙发，我希望大家给一个反应，就是，如果我们猜的比较接近了的话，这应该是一个凳子。我猜，这是不是有一个椅子？我希望大家就告诉我们两个，猜的有点近了。比如说，这是一个椅子。没错。那我觉得应该是个凳子吧。如果我们猜对了，没错大家已经会反思了好，那刚才就是3种反应，接下来，我们两个将作为演员，由我们的卢师傅来跟大家进行一个要词，来决定这现场的3样东西到底是什么。卢师傅帮我们要3样东西，同时要一些场景，对，再要一些场景。我跟新仔哥哥呢就暂时撤退，一会儿见。想一个地点，稍微密闭一点的地点。幼儿园。办公室、电梯、王者峡谷。王者峡谷。好，我听到王者峡谷、电梯、太平间。3、2、1啊，选一个，咱们选一个。太平间，我听到最大声是太平间。OK， 太平间。然后我们现在想3样物品，想一想可能会在这儿，有可能不会在这儿，给他们一些难度啊。麻辣烫。麻辣烫。我做麻辣烫。我喜欢麻辣烫。大风天小知识课堂开课啦！嘎啦哈为过去的一种玩具，它取自动物的腿蘑骨，通过投掷在天空中，在眼疾手快地摆放出指定形状来进行游戏。第一个嘎啦哈 ，OK 吧？第二个，我还听有财神爷，可以吗？财神爷。最后一个。那就 OK 这3样，搓澡巾、财神爷、嘎啦哈。OK 了是吧？听好了大家一起喊我一下，3、2、1，演员回来啊！3、2、1，演员回来。走的真的很远啊，还有点难度。我先告诉你们地点啊。好，太平间。加油！好那我们3个物品，是哪儿？太平间啊。好，那我们3个物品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新仔哥哥，不好意思让你来陪我。但是我哥
哥真的死的不明不白。你也知道我平时业余爱好就是做一个侦探。放心，你哥哥的死因我一定查清楚。希望你能帮我沉冤昭雪。哎呦，这里边怎么这么多柜子啊？这里边也应该啊。要不呢？放哪儿啊？哎，我感觉这块儿我不知道，我还以为都平躺着呢。好冷啊，是不是开了冷气？很正常吧？要不烂了呀？忘了，咱书里不常那么写，咱俩怎么不常提到问题，都缺一些常识。来，先看看，先找一找哪个是哪个是我哥哥。哎呀，被绊到了，地上竟然有一把锤子。有些人落在这儿了吧？不重要，盗墓嘛，不重要。哎，这是吗？我先掀开这块白布，我再掀开这块黑布，盖的挺严实。我拉开这层塑料，不是。你看清楚。让！哎呦，都抻出来了。把这个推进去啊，这有点味儿，没洗澡而已。哎呦，小心点吧，别都推回去，一会儿别有人管你们啊。小心点，别给整坏了啊。有人管他不管呢。哎，他要是有味儿的话，是不是得放点福尔马林呢？现在哥哥马丁林不是泡这个，不是给他泡起来，这得喷点香水吧？好主意，人死为大，先把它喷上。一下就分方了感觉。刚才那个不是，不过幸好这些都已经被人拉开了，虽然不是被我们拉开了，但刚才他说被人拉开了。我们看一看哪个是我哥哥。哎，要不然我们看一下上面这个写的标签儿。上面啥也没写。哎，我看这地上怎么隐隐约约还有些血迹呀？看错了啊，看错了。没关系，我血迹我就用这个东西把它擦一擦，就用这个香皂。姨子。大家好，听不懂。没错，是套在丝袜里那个。是姨子，对，是姨子吗？姨子可能擦不太干净，哎，但是带了洗衣粉。带什么洗衣粉呢？先倒粉。做这种工作啊，你必须得先用洗手液擦一擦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咱们别留下自己的指纹。快一点。感觉洗手液不太够用，要不再用沐浴露。沐浴露我也没带，是再用啊。三哥，你们走了这么早，你不说晚上一起跟我去洗澡吗？他一眼看来哪个是啊？都让我洗澡去了。这走的这么多，东西都带好了。姐，我给你放这儿了。要不你俩先用用吧。虽然有点晦气，但是得把先看看都有啥。对，得把血迹得清干净。哎呦，我用这个搓澡巾把这个血迹擦干净，别留下我们的证据。哎，真好啊！这他不上哪知道？虽然也不知道太平间里为什么有搓澡巾，但是不重要了。血迹擦完了，我哥的尸体到底在哪儿？我不能就让他这么走的不明不白。别冲动，你不是踩着了吗？这是不是？我看这个像呢。这个像吗？哥，真是吧？应该是我哥。哎，我先检查一下他的毛发。
毛发什么都没有。别生气啊，别生气。我跟我哥天生的，天生的。我也这样，别生气，别生气。那个看看啊，看看，哎，你哥穿的这件衣服，这样裤子，我们把它抬出来。好，我哥干嘛呀？冻的有点，别让我们坐着。我哥确实是个侏儒。哥，冻瞅瞅你。现在哥哥，我就指望你帮我沉冤昭雪了。我看看这边有没有记录我哥死因的文件。太笼统了，具体是什么文件呢？是死亡证明。000D00，哎，是你给我打电话要的一条龙服务是不是？啊，没有。没有要。是我叫的，现在哥哥。为什么这么快？着急是吧？我希望在调查清楚的时候，让我哥走得安详一点。啊，是这样的啊，就是求财，加钱。求爱情我也管不了这事儿，反正就是你们想吧，一条龙咱这块就是保你这是你哥是吧？是能走好啊，反正现在是求财的比较多呀。想一想，考虑考虑，我一会儿再来啊。这事是不是应该在生前的时候想出来？现在有什么用？只能盼望着来世了。求财，对啊，哎，怎么人还走了？这样，我翻一翻，我看看我哥兜里有没有证据。哎，这儿有一张纸币，就是钱。你想想，你既然跟你哥求财，是不是咱们是不是应该给他烧点纸钱，烧点纸人儿、纸房子？现在哥哥，我陷入了一个误区。我哥不信那些，所以我带了一些金元宝，姑且放着。银元宝是不是也带了？带了，我这兜可沉了。我感觉应该是有什么金条之类的。对，媳妇儿，你死的好惨，这块好热闹啊！你俩神经病吧？怎么整那么多钱？就放在烧的时候用就行了，整那么多钱，神经病！媳妇儿，什么？咱俩还挨一顿骂呢？别勒他们啊！你走好啊，那边有神仙接你啊！也是，我怎么能忘了这么重要的东西呢？我特意帮我哥请了一尊财神。这回对了，要不都不知道给谁烧。我哥虽然不信，但我做弟弟的不能不管，先放在这儿。你想想啊，然后现在哥哥，咱们是不是该查死因了？终于该查了。我先戴上我这个塑胶手套，手术刀，擦汗。我来检查一下你哥哥的脏器，肝脏。不检查了，检查。得细看看肾呢。新官你好，哎，一是也调查这个案件是吧？对，碰巧了。新警官听说他们是在个羊肉馆里边死的，你看这还有羊肉呢。这个应该不是这应该是。好膻呐！哎呦，你们考虑一下，哎呦，我哥生前是不太爱嚼，对不起啊。还有完整的这个羊腿都，哎呀都。找到你哥的死因了，好奇。原来是撑死的。今晚回去写一下记录。哎呦，这尸体，原来我哥没有死的不明不白，这是不是个羊的尸体？我看错了，我哥是撑死的。这上面有外伤吗？哥，我一定会找到你的死因的。情绪说来就来，小老头上情绪是吧？是警官，刚才听说这个尸体的胳膊被
被嘎了。腿也被拉了。让人害怕。我有点想走了。你还没有替我哥解开谜团啊！如果你在天有灵的话，告诉我你是因为什么死的，哥？我也不知道。哎呀，我感觉你哥这个情况应该是憋屈死的。你哥到底是因为什么死的？你看你哥穿着一件羊毛坎肩，是也不知道大热天的为啥。刚才就说了，西跟西有关，难道是西瓜？来，我看一下你膝盖上的这个线你看夕阳都落下来了。哎呀，现在这个案子已经变得非常的棘手了。我们现在已经没有任何线索了，我们真的没有任何线索了。司警官，这是他被嘎了的腿，拉了的腿。我知道了。是什么？是个嘎子汉。真是大罪过。我都不赖你们，我只好奇他是怎么猜出来的。嘎了的腿。